内衣裤洗衣机是真的香，但太容易踩坑了。前前后后我也用过6台内衣裤洗衣机，今天就把我的选购经验分享给大家，简单5步就能挑选到全能又好用的内衣裤洗衣机。想入手的看完视频再买不踩坑。1、容量别买太小的，有的内衣裤洗衣机容量只有0.5千克，有时候想洗宝宝的隔汗巾、自己的瑜伽服，买小了就很鸡肋，容易闲置。2、看清洁力，内裤上易残留且最难清洗的就是蛋白类污渍和血渍，要是滚筒转速不够，或者有些就是简单的搓洗，那跟手搓没差别。3、看烘干能力，内衣洗衣机一定要买带烘干功能的，不然洗完内裤忘记拿出来分分钟变臭。既然都图省事儿买了洗衣机，就要省事儿到底，烘完能直接收进去衣柜的，不然遇到梅雨天气晾不干还是会滋生细菌。但是市面上内衣裤洗衣机吐槽最多的还是烘不透，所以烘干方式非常重要。4、看除菌效果，带 UVC 除菌、银离子除菌的这些比较成熟的除菌方式更好。5、使用便捷，买程序可选性多的，针对不同的衣物有不同的解决方案，内裤有内裤模式，内衣有内衣模式的更好。还不知道怎么选的，可以看一下我家淘汰了所有内衣洗衣机后唯一留下来的石头 M1 Pura，1000克洗涤加0.5千克烘干大容量，是市面上大部分洗衣机的2倍空间。空间大的好处就是洗的时候摔打更充分，洗的也更干净，烘的时候能把衣服舒展开，烘的也更彻底。还有20种洗护模式，包括婴童模式，家里有娃的只要定期做好筒字结也能一起用，洗涤效果也非常不错。洗衣液智能投放，近期不小心弄脏的内裤就用特自洗，洗完一点印子都没有。日常的白带洗涤效果也都是通过了检测认证的，而且洗涤前后5分钟会开启 UVC 紫外线除菌，跟太阳暴晒一样，洗完直接全方位暖风烘干，一边翻转一边烘干，一干即停，不会烘不透也不会烘过头。总之贴身衣物交给他还是非常省心的。以上就是我的选购经验啦，不会选的姐妹可以直接抄我的作业，选石头 M1 Pura。如果家里面真丝面料衣物多，还有高配置的 M1 可以选择哦。